世界地图的一个小岛上，每天为了生活而忙，但我们是否曾经把自己从生活当中抽离呢？看看我们所处的社会，甚至看看我们所处的世界，现在这个世界正剧烈的变化着，我们不能一直沉溺在自己的小圈子，而应该将眼界放远，除了关心我们自己，关心国家社会以及世界的未来。如果不是我们，那又有谁呢？如果不是现在，那要等到何时呢？我们都需要在世界的地图上找到自己的定位。今天的讲者严长寿先生，他从观光教父变成教育的改革议员，对于台湾社会以及年轻人，他始终怀抱着关怀跟期待。他和我们的星云大师是一样的，相信教育才是我们最后最深的希望。严长寿先生接任台东县军医完全中学的董事长之后，他用善、美、真三个阶段着重培养孩子的品格、公民的思辨以及人文艺术三个素养，希望孩子能拥有走向世界与在地谋生的能力。长期投入教育、公益以及观光文化，严长寿先生他用自己的观察与经验写成了这本《在世界的地图上找到自己》，呼吁每一个人，我们应该要打开心中的大门，与世界做朋友，为台湾找出路。今晚严长寿先生将要带领着我们在世界的地图上找到自己，改变未来的力量就在我们自己的手里。佛光山中区总住持觉居法师以及今天的讲师严长寿先生进场。在世界地图上找到青年的定位，在世界地图上找到台湾的定位，在世界地图上找到地方的定位，在世界地图上找到文明与宗教的定位。今天的演讲主题，在世界地图上找到自己的定位。掌声欢迎严长寿先生。亲爱的觉居法师，提供了我这么好一个机会可以跟大家见面，也特别要感谢我的好朋友，也是台中最有力的支持者萧珊珊女士，跟她的先生冯先生呢，始终都对我不离不弃，感谢两位，谢谢各位朋友。在我开始决定写这本书以前，我必须跟各位招认，其实我没有计划要写书，没有计划的原因有两个，因为我一直觉得说年龄到了一个阶段了，不同阶段要做不同的事情。那么对我这样子，今年我70足岁啊，那么就觉得说能够拥有的还有几年的生命啊，生命有两种，一种是聪明智慧依然存在的可用的生命，那么另外一个是肉体的生命。但是对我来讲，要做一个领导者，或者作为一个社会未来趋势的观察者，你就必须要随时保持着非常敏锐的观察的能力。而这个观察能力，我自己感觉得到，随着时间、随着年龄、随着体力，其实某种情况下已经开始在衰退当中，尤其是记忆力。所以我觉得应该到了一个阶段要让年轻人，所以我现在每次看到年轻人在台上演讲的时候，我特别的重视，我几乎每一天都在观察不同的领域的年轻人，因为这是一个属于年轻人未来的世纪。所以如果我们不把舞台让出去的时候，他们永远没有机会。可是下面的舞台到底是怎么样一个舞台？那么我不得不承认，在过去这段时间它让我失眠。那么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我看到下面我们所打造的这个看得到的一个未来并没有那么美满，那么或者是它还充满了非常坎坷挑战的现况。
那么就像刚才司仪提到的，我们看到的，以前我写到的，我所看到的未来已经变成现在的时候，那么我们又要从现在怎么样再去看十年二十年以后的台湾，这个让我非常的忧虑。这个忧虑包括了，就是当我们其实拥有最有实力的时候，我们没有善用那个机会。那么譬如说二十几年前的时候，台湾是经济大概最顶峰的那个阶段，那么持续的那个时候，我们都会误以为我们台湾人很厉害。但是我不否认台湾人真的很厉害很认真，可是也无可否认的，在那个关键的时刻，最重要的原因，我想包括我自己在内，叫做时势造英雄。也是在那个时候，必须大家想想看，我们在真正经济开始做代工，开始做那个家里面做圣诞灯的装配，这个家里面做车绣，这个已经是一转眼已经是60年代70年以后那个阶段的时候。所以我们那个时候70年的时候，台湾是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每个人甚至把工作拿回家去做裁缝，做这个车绣。而那个时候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大家必须知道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当时的中国大陆是封闭的，还在搞文化大革命，当时的东南亚因为越战的关系，也包括几个政治的体系都一下子军事的革命啊什么，所以它是不安定的。所以在那个时候，作为一个观察的人，回过头来看的时候，知道说那个时候我们的努力以外，更重要的一个是时势造就的机会。也就是在那个时候，台湾因为没有太多的竞争者，因为那个时候当大陆大家仔细的看它是封闭的时候，你看当美国开始发觉它的70年代，大家知道美国的工会是非常强的时候，所以那个时候他就开始说，我要把我的产业要移出去，因为工会常常会让我没有办法啊执行的很有效。当他移出去的时候，他一看得到的当然不可能是欧洲，那当然也不会是非洲，在那个时候，所以就是亚洲。但是当他到亚洲的时候，他看得到的就是几个很明显的对象，一个是已经经济成熟的工业国家的日本，那么另外一个就是韩国，另外就是台湾，然后香港、新加坡，几乎没有第五个国家。所以我们当时去掉日本以外，亚洲四小龙啊，是在这样的背景下产生。可是在大家都得到经济的时候，我记得连这么小的香港那个时候都在做制造业，他把它转移到那个边界附近。那么你可以看得到的是，在一片的制造业的过程当中呢，台湾是那个时候香港、新加坡、台湾人口最多、腹地最广的那个背景，所以台湾就吸纳了最大量的这种机会。那么从经济好到一个程度以后啊，它自然就变成是往前移动，台湾变成做电子计算机、做电子的手表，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其实在那个时候就开始我们走向了科技业了，也就是开始我们走向了电脑，走到了高科技。那当它到高科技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些产业开始大陆开始开放，就转移到外面去了。可是在这个时候呢，因为高科技的成长，让我们跟美国，我们才50年代、60年代、70年代一大堆都是离开台湾，在那边留学，在那边的科技公司，在那边的研究室工作的人，他本来以为他不会回到台湾了，因为没有台湾工作的机会。可是当台湾走到科技的时候，正是他们现在在 IBM 啦、啊、在贝尔实验室啊，所有学的东西都变成可以派上用场。所以那些人无缝隙的回到台湾，加上台湾本身的那个需求呢，造就了台湾后来的一个新的发展。所以从这样一个背景，大家知道说，我作为一个观察者，觉得我们要把握机会。也就是那个时代，当台湾失去联合国的时候，我在1987年我就试着组织了一个亚洲的那个青年总裁协会的大会在台湾，我告诉政府说，我们要用非政治的方式去跟世界做朋友，因为台湾缺乏政治的联系的时候，那么更有必要的就是怎么样把商业的这些科技的这些人能够借着他们来台湾展览，那个能够利用这个机会呢，
把他新的知识传留在台湾。所以那个时候我是很积极的在做这一类事，1987年一直到1990年、91年、92年，我都办了好几个各种形状的大型的会议。我其实只是想证明给政府看，说即使没有邦交，台湾在那个时代也有机会。很可惜的是，在那个时候没有产生联谊。那么最终呢，长话短说呢，就是当大陆开始崛起的时候，骤然之间呢，大陆变成所有的瞩目的目标，因为它是一个更大的市场，它是更大的生产基地，而且它的生产从沿海，然后一路的沿海开始工资贵了，它就往内陆移动。那么如果现在大家看到一带一路的话，它可以一直往里面移动过去了。也就这个时候你就知道说，其实一个有策略的一种产业政策，或者是一个国家的一个计划呢，是多么的重要。那么很遗憾的，偏偏在过去这20几年呢，台湾正好在安逸于我们所拥有的环境，我们经济稳定，我们当时一切都很理想。于是乎，在整个这样一个很安逸的环境之下，我们大量的提供大学，那么这个都造成了我们现在一个无可挽回的悲剧。我记得我那个时候10几年前，我到教育部，我说大学不能再增加了，如果再增加，你等于是把所有原来的职业学校都变成科技大学以后，最后那个基础这一面没有了。我说你会把整个台湾的产业整个就颠覆掉，而且更重要一点，我就像当时描绘了，我认为是像潘朵拉的盒子一样，一旦打开了是收不回来的。那么现在大概我们就大家更清楚地了解当时我那个语重心长的那个跟政府的谏言，现在都已经变成那个原来的未来，已经变成现在的今天。那么现在我看到报纸上许多的大学教授啊都在讲，说是现在变成很多的科技大学是学校啊放水，教授啊就是放牛啊，或者是学校放牛，教授放水，也就是没有人敢要求学生，没有人敢再给更多的压力。于是你就知道说，当孩子走到了这样的一个环境的时候，在一个很安逸的环境，没有竞争力的环境的时候，你却知道说其他的周围国家不是这样的，那么这个是让我很忧虑，无法久久无法入眠的原因。可时间不能等待，那我也知道说好吧，我就再出一本书。其实这本书对我自己来讲，可能也是我生命中最后要再写的一本书，因为我觉得说差不多了。但是那个叮咛跟再叮咛啊，也到了一个阶段，可是更重要的是怎么样去实践。所以我花更多的时间，希望能够真的做出一个范例来。有一个 Mr. Fuller 外国人都很了解他，他是一个哲学家、教育家，他就讲说，当你看到一个现有，永远不要想要去改变现有的机制，你要让现有的机制改变，唯一的办法就是创造一个新的典范，而且是一个成功的典范。当他有了成功的典范，他才可以有机会去分享，跟让现有的体制啊产生慢慢的崩解跟消失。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不做出一个成功的例子出来的时候，它是非常困难的。这也是为什么我现在在偏乡在做教育的工作，或者我在同时也在台北呢，就帮助许多的我们周围的很多的伙伴，在台湾的每一个角落试着做教育改革的工作。它是一个将来势必要由下而上的改变，因为当老师没有办法觉醒的时候，当政府看不到问题的时候，那当这个整个机制没有办法翻转的时候，那么你就必须要用另外一个新的路径。可在整个过程中，各位知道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改变，我想我在前一次的演讲还都没有机会讲到这个。最近斯坦福大学，我有一个好朋友，他从美国回来，他是一个很出名的教授，也是中央研究院的院士，他就跟我讲了，因为我看到他们的这个斯坦福在2014年的时候，他们集合一年的时间，请了很多的专家，然后说10年以内我们斯坦福要变成什么样的学校。那么各位知道，大部分在台湾我们就知道，一个叫研究型的大学，那一个叫做教育型的大学。可是他们 Stanford 说，以后
我们不是研究型的大学，也不是教育型的大学，我们是一个无法停止学习的一个持续教育、持续学习的一个大学。他讲的观念呢，就是我们将来的学校不再是像直线现行的，现行的就是大一完了读大二，大二完了读大三，大三完了读大四，然后呢，甚至就直接上研究所，研一、研二，六年以后才出来社会。他说现在已经不是这样子了，我们允许我们的学生，你如果读了一年以后，你觉得我想要把我学的东西赶快去外面去了解，我就出去做工作，你的学籍仍然保留。然后你学了一段时间以后，你再回到学校去，再选你自己想学的，再往上面走。这个时候他们面临到的是什么？教授也必须持续不断的学习，而更重要的是，当这些学生他因为学到一些东西，你看到 Bill Gates 这几天这个Zuckerberg 就是祖克伯是哈，他在哈佛演讲毕业典礼的时候，他也是都是读了一年就跑掉了。那么为什么？因为他迫不及待。各位可不可以想想 Bill Gates、 Steve Jobs、 祖克伯他们，如果说他等完六年研究所读完，你想他会不会是脸书的创办人？你想他还能不能有机会领导台湾世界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软体工业的进步？不可能。也就是说，时间是这么快速的在追赶，科技是那么样快速的在改变，所以你不可能等学完了六年、学完了四年，你才想要贡献你自己有的新的创意。所以未来的教育将变成是一个叫做 loop， 也就是一个环状型的，就好像台北你看到有圆环，圆环如果是仁爱圆环的时候，你今天可以从忠孝东路这边进去，你可以从信义路这边过来也可以，你可以从敦化南路进来也可以，你可以进去以后再转，做了一半以后你再转出来，然后完了以后再选择再转回去，也就是学校是提供你生生不息学习的环境。那这个时候告诉大学的是什么呢？就是大学必须持续不断的有新的东西可以提供给任何进来的学生，而这些学生在重新回到学校的时候，他也能够把新的知识贡献给学校。所以各位想想看，如果这个是一个大学的目标的时候，它是一个不让自己停止学习跟进步的一个环境，那这次我自己认为台湾未来将会碰到的非常严重的趋势，因为我们现在的大学完全的饱和，而且甚至于顶尖的学校博士班啊什么都收不到人，其实某种情况之下学历已经越来越贬值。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如果大家还是相信学历就可以解决未来的能力问题的话，那我们永远追不上。如果我们认为博士就一定会比硕士更厉害，硕士就一定比学士更厉害，学士就会比像我这样没有读大学人更厉害的话，我想我们也有问题啊。刚才这个在进来以前呢，这个电视机朋友在问我一件事情，就是说你认为将来要给年轻人是什么？我说我自己知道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叫做力量。对我来讲，我在大学的时候，不是在高中的时候，我是乐队的队长，然后我那个时候的那个热情到无可停止的地步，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告诉我的那个同学们，我说我在想将来我出来社会啊，如果哪一个老板用上我的话是他的福气。有这样的自信啊，其实是源自于自己那个无可救药的无法停止的那种热忱驾驭着你，你发觉说你就非要把事情做好的那种努力。你中间有没有挫折？当然有。有没有压力？当然有。可是你那个不放弃的力量啊，却是我后来觉得让我更成功的一个重要关系。但是更重要的一点是，在我的生命的整个历程当中，我认为我从来没有只是为赚钱或者为一个产业的服务而屈就于那个环境，我都能够在每一个工作中找到了一个更远的亮点。而这个却是真正我觉得要跟年轻人谈到的，就是你不管今天在哪一个角色上面，其实你可以看得到的是，我自己在美国运通，那我觉得如果我能够让当台湾失去联合国的时候，我能够让国际的人士因为来到台湾而被感动的时候，我觉得我这个工作是高于其他的价值，
于是我认为我自己是这个外交大使，我觉得我是台湾的这个与世界做朋友的那个媒介体。当我到了雅都饭店的时候，我就觉得在雅都饭店他给了我一个舞台，可以让我跟文化人接触，可以跟很多这个产业界的领袖们接触，可以跟世界国际上来自于世界各地的人接触，也可以为弱势的做朋友。那么这个时候我让饭店变成是那个平台，我把不同的人结合在一起，而这些力量都是让我一直往前进的很重要的原因。但是刚刚讲到的这个 loop 不断改变的那个力量，我为什么是觉得台湾现在碰到了一个很重要的瓶颈，就是因为大家为了就业，为了工作的保障，现在台湾大学基本上是僵化的，也就是说大学很没有能力从国外找到更厉害的老师进来。因为第一个，我们现在给的薪水不够；第二个是好的人才被人家挖走。那更重要一点是台湾的大学法的政策，所有的校长都要经过大学的教授投票的，而不是找一个独立机构来挑选的。那么这个时候，当所有的人要经过教授来投票的时候，那么教授就觉得说，我的每一个学院要争取我的经费，我就要确定我能够掌握住这些票源。于是乎，所有升上去做教授的人，最好都是我的学生，我可以控制的，他能够听我话的，这样子我们才团结力量大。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当为了保障自己的就业跟保障自己的资源，而没有让更厉害的人进到台湾的教育体系里面的时候，那我们当然就开始碰到了这样的无法成长的危机。那么更何况我讲过，如果你不是一个持续不断愿意被挑战的不断学习的环境的时候，你将来将无法面对未来世界的竞争。那么这个是目前台湾大概最严重的情形。可是作为个别的年轻人，你有没有自己脱困的能力？那么我一直鼓励年轻人说，让自己在台湾也要走向世界。那么在台湾怎么走向世界？全世界现在有许多重要的教育平台都是免费学习的，那么也就是说年轻人可以上哈佛、斯坦福各种的课程，而但是你必须要有能力让自己的英文够好。那么不要认为这不是个威胁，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威胁，对教授是威胁，对学生也是威胁。为什么？菲律宾，我有一个好朋友，他在菲律宾做两个事业，一个是他为所有的世界的游轮训练，从船长一直到服务生，到那个所有的那个甚至于在游轮上的各式各样的机电的人手轮机长啊，各种的人才。于是他无条件的去提供给每一个世界各地，所以你只要真正上游轮，你会看到很多菲律宾人。为什么？因为他们从小就学英文，所以这个时候他知道说，我的优势就是我把这些人才送向世界去，因为语言变成我的优势。在菲律宾也许无法赚大钱，可是走向世界他可以一路往上升。另外同样的，我的朋友还做另外一件事情，叫做 call center。 什么叫做 call center 呢？就是美国因为人工很贵，也就是说许多的什么信用卡啦、顾客服务啦什么啦，印度原来是第一批接下他们的生意的，就是美国就把所有的这些东西都丢到直接用网络传输到印度去，打电话的是在印度处理事情的人，他所有的答案都是电脑非常清楚的，每一个问题都有标准答案，也就是说中间不要你去想象什么叫答案，而是你就给标准答案，他把各种练习题都写上去。菲律宾现在也在抢这个生意，我去了我那个朋友的那个地方，我叹为观止，他有8层楼的一个建筑，每一层楼代表一个公司，这个是哪一个银行的，这个是哪一个银行，这个是哪一个信用卡公司，这个是哪一个这个顾客服务的保险公司，也就是说每一个楼层的人都要被搜索，他不可以带任何东西进去，包括手机。然后进去到里面以后，他就是直接做那个标准的答复的问题，但有任何问题他马上打上电脑出去，那题目就出来，他马上就答出去。那么这个时候你就知道说，哇哦，
怎么样善用自己的资源。菲律宾可能经济依然不好，可是我知道我那个朋友经济非常好，非常成功，因为什么？源源不断的有各式各样的邮轮公司都在找他们的人才，于是他来不及培训人才。那各位你知道还有一件事情大家不晓得的，大家想到澳门一定想到赌场，我前一段时间到澎湖当中也想到以前说要赌场，后来现在把它否决了。可是各位知不知道另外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我有一个老小朋友啊，好几年我已经十几二十年没有见到他了，他是因为考上了那个当时的非常棒的学校，那么有这个参旅科系的，那么我当时呢就觉得非常可惜，这个年轻人考上了，但是因为他是单亲家庭，经济不没有办法让他可以去的时候，那我就设法让他去，所以我当时就跟我们的观光学会那个时候的伙伴大家募了一点款，然后就让他去了。那这个人十几年以后啊，他就一直在找我，那上个去年的时候他来找到我了，他就是总裁，我真的感谢你让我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他说我现在，我说你现在做什么，他说我现在做财务工作，我现在在邮轮上做财务长。那我想邮轮上做财务长很重要，我说你那个船有多少人呢、啊、他五千个客人，然后五千个客人呢、啊、他告诉我，他说，我说你最重要的收入是什么，他说最重要除了大家看得到的门票啊这些以外，因为邮轮上吃东西都不要钱的，你知道，那所以真正他说最赚钱的是什么呢，是 casino， 是赌场。我突然才发觉说，哇哦，原来那个赌场不是澳门跟自己在竞争，连邮轮都来跟你竞争，而且是活动的，可以移到每一个城市把你的客人带进来。他跟我讲了一个故事我才吓了一跳，他说那个邮轮啊，他们有一次两艘邮轮中间有一艘故障，结果就是一个是要走21天行程很长的一个旅程，另外一个是走7天一个行程的循环的，结果当时他们主管们集合起来说，这个两艘我要取消哪一个行程，因为这两个是一样的船，所以我要取消哪一个行程，取消21天的呢还是取消7天的，所以从大家的想法我相信一定相信是21天的，可是最后他们取消的是，啊、哦、不取不就是要就是取消的是7天的啊，而留下来是21天，因为更多人那么远的老远过来，他们要负责赔偿啊各方面。后来他们不是，他们是取消了长的21天的，他情愿付那个21天的人赔偿他们，或者请他们等待交代他们旅馆，他让那个7天的，为什么？他说因为我们这几艘船都已经安排好最棒的赌客要上船，那些贵宾啊上来以后只有7天的时间，他不会用21天，所以7天的表示我可以3趟15000个人，如果你21天可能赌到一半钱已经不够了，用完了。哎，各位朋友想想看哦，当你用这样的思维去想的时候，你就说哇，我们完全没有想到的，居然所有的竞争是无所不在的。你表面上看到是澳门突然新加坡变成澳门的竞争者了，拉斯维加斯突然澳门变成他的竞争者，可是你没有想到是那个邮轮是一个浮动的到每个地方的主场。所以从这些观念里面，我要告诉各位的就是，你表面看到的问题跟更深的去了解了以后，你就可以看得到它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啊，让我看到了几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台湾习惯生活在一个狭隘的空间，而无法有机会有这样的资讯。如果我不是十几年前帮助了这个年轻人，我不会知道这些故事。那么如果我不是跟 Stanford 哈佛的很多教授常常在见面，我不会知道世界教育的趋势。那么如果我不是有一大堆国际级的朋友跟我一直保持在联络的时候，我无法知道世界到底在变化到什么程度。而台湾必须拥有这样的高度，拥有这样的视野，可是偏偏我们现在教授是国内大部分都还在用过去的经验教未来的学生。那么同样的情形，我们的政府的公务人员很少有到国外考察的机会，在那个最顶尖台湾经济最好的时候，我们都没有花人力在培养。
可是相对的，在我这本书上我描述了一个故事啊，就是我有一次在香港，我在做一个颁奖，那么当天我第二天我就要赶回来，所以今天早上我就吃了早餐，结果我就看到这个两个人，我在吃早餐的时候，两个大陆的年轻人在旁边聊天，看起来也算成熟，三十几岁的人。哎，中间就有一个问说：“哎，您是多久前在印度啊？你是不是在印度读书啊？什么？不是啊，我是在做销售。那你做销售，那么你为什么会到印度的？”他不，我最早的时候是在我们那个省呢，当时是考试的榜首，政府给我公费派我到印度去，英国去。那么他到英国去留学都是剑桥这种学校，然后我以前已经忘了，剑桥反正就是那几，他最顶尖的学校在那边读书。他读完了以后，我回来在大陆在服务了一段时间，然后我再被派到印度去。然后我现在呢，他又因为他们在聊天很久，中间讲了一段就讲到 EMBA 班，周末他还要去参加那个企家班的工作。我这个时候真的我必须讲，突然提醒了我说是。哇哦，这是一个策略，这是一个战略，这表示的是什么？就表示的是说，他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他是有计划的在培养人才的。各位知不知道，印度曾经是英国的殖民地？那么各位知不知道说，因为印度是英国的殖民地，从甘地以次很多的政治领袖、产业领袖其实都是在英国读书的，所以这些人都回到他的国家，在每一个阶层都是重要的同学会的会员。而当他把这个人是从英国读书的时候，他派到一个跟英国有密切关系的，不管是印度，不管是新加坡，不管是香港，其实都有同样的目的。也就是说，他具备的那个预先预埋的这些连结，那么当他去到了那个国家去做销售的时候，或者是做 sales and marketing， 他让他周末的时候政府在 sponsor 他可以参加企家班的研习，其实是他横向的跟一大堆企业界的年轻人、当代的做朋友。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知道说，哇，原来他可以用这么深远的计划在做一个策略性的、战略性的一种思考。我自己亲自感受到的是，我在90年代初期、80年代末期的时候，我常常在温哥华、西雅图游走。我那个时候就注意到，我一个好朋友，他说我现在接待好多大陆的领导来。他说这些大陆的领导来，有些人甚至于来了以后就不回去了，跳机，因为当时大陆还是贫穷的。所以跳机不肯回去了。可是那个时候我看到的是，哦，在那个状况之下，有人去了不回来，大陆还甘冒会失去丢面子以外，还要撕掉我送你出去结果你跑掉的这种危机，他还持续不断的送人的时候，他告诉你的是，他知道自己的落后，但是他要让他的公务人员有一个更高的视野、更国际的快速学习的机会。那么各位朋友想想看，当大陆那个时代在做这个事的时候，我们台湾有没有做这个事情？我们台湾在增设大学。所以回过头来在想的时候啊，这都是我们付出的代价。回过头来在想的时候啊，你知道说这已经是无法挽回的现况。所以我只有在另外一个角度说，好，我自己鼓励自己，这叫做屡败屡战啊。每一次总是会想要认为自己要提早的提醒大家说 watch out， 前面有这样的坎坷的道路将会发生，前面将会怎样？但是当它没有办法发生的时候，那么就退而求其次，你最后希望的是年轻人还可以找到台湾的真实价值。那么真实价值，我觉得台湾仍然拥有。最近李开复先生出了一本书，他也发表了一个演讲。那么同时我看到他的一些文章，因为李开复在前几年呢、啊、他也得了那个癌症，结果他就有那么一段时间住到台东去。那么我在那一段时间的朋友要我跟他接触，所以跟他也变成朋友。但在聊天的过程当中，我可以看得出来，一个刚刚得到癌症的，但是他对于这个对于未来、对于家庭整个价值观完全的在做调整。可是等他好起来以后，台湾其实是他很重要的一个故乡，
但是他却在大陆有很大的一批啊跟随者。那么他以前在 Google， 在许多地方。那么他最近写了一篇文章啊，有中国电子报里面特别讲到，李开复说，台湾从 PC personal computer 以后，我们几乎错失了五代的机会。这什么是五代呢？他告诉你是从我们从每一个阶段我们都失去了，从 PC 开始到软体 software， 台湾在 software， 我们都在做硬体，很少在做软体。那么所以我们 software 我们没有办法跟到，我们 internet 没有跟上，我们那个各位看得到的所有的行动装置的利用运用，譬如说大家看得到的 WhatsApp 是爱沙尼亚做的， OK， Line 是韩国做的，那么 WeChat 是大陆做的。当这中间看不到台湾的时候，表示台湾在软体这方面 connection communication 是缺席的。那么在这个缺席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累积大数据，这中间包括脸书包括 Google。 当这些脸书你没有办法像 Google 脸书这样大量的累积数字，你没有办法像这个所有刚才讲的这三个行动的这个装置可以提供免费的全世界服务的时候，你当然就没有办法善用人工智慧，因为这些都最后变成他们累积的资料跟他们的资源。所以当你回过头来看，台湾已经从这个 PC 时代，我们已经一年一年的落后了五个电脑的年代。这也是我刚刚描绘的，从那个时候台湾从科技到了顶端以后就一路下滑的最重要的原因。它还不是立刻看得到产值的下滑，而是内容的下滑，也就是当全世界在快速的在走这些 software 的时候，做 internet 的时候，做各种的时候，我们没有跟上去，我们没有看到那个趋势。那么这个时候越追越难，李开复讲的时候，这个要是一旦追不上的时候，大概没有机会。他最后讲了一件事情，他说但是呢，人类当50%的工作被取代掉的时候，还有50%剩下的是什么？他说就是有爱心的服务业。各位不要笑，有爱心的服务业很重要。其实人生啊，你再会赚钱，你突然之间发觉说很多事情是机器人做不到的。我在书本上讲到说做机器人做不到的事情，这是我给台湾年轻人的一个勉励。什么是做机器人做不到的事情？就是你能不能做一些，请问你今天做医生，昨天我跟一群很重要的医生在一起，我就跟他们讲说是，如果医生要靠开刀来生存的话，现在从原来传统的医生，如果他不懂得微创的话，很多人说是你给他搞，我嘛唔敢请你，因为微创的伤害最小，我从血管里面就进去，可以从各种的支架的换啊什么的都可以做到。这个时候他告诉你的是，你要让自己进步。然后当现在你可以做到微创的时候，更进一步的时候有达文西，而且最新的这种方式是要电脑运用科技，从机械手臂到更科技化的运用的时候，搞不好你的学生用电脑的能力比你更强。那么最后到这个时候啊，你根本没有办法追上时代的需求。所以我要告诉各位，即使像医生这么样重要的角色，它都变成是一个可能被取代的角色。如果你不用到人性的，变成握住病人的那个手，跟他聊天，体谅他的状况，让他从心里感到安全感的状况，让他很清楚地了解他会面对的这个医疗过程的时候，那么你就失去价值。靠技术已经不足以支撑你永续的未来，而这却正是台湾拥有的实力。所以必须知道，不管是做医生的，不管是做厨师的，不管是做任何一个行业的，将来我告诉年轻人呢，有三个基本的条件，一个叫做技术啊，一个叫做学术，另外一个叫做艺术，三个必须合而为一。也就是你今天做厨师，如果只会烧菜，这叫做厨匠，有啥啊？当你可以懂得这个菜系，了解客人的需求的时候，你只能作为厨师。
但是未来的世界，连麦当劳将来可能都会被机器人很多的快速的生产取代，甚至于你这个只要先打了电话，东西到那边你直接拿就可以了，你根本不用看到人，那个你只要报出你的号码，给你的 QR code， 可能那个食物就自动跳出来，因为大家知道越快越好，我不在乎是谁在服务，因为他也不可能给你太多的服务。那反过来，这个时候你发现说，那个量体的快速的，这叫整齐划一标准的，叫齐一型的服务，是可以被机器取代的。那么，但是什么不能被取代？就是那个有人性化、有爱心的、有热忱的那一种服务。你再会赚钱，到最后你希望跟一个人来聊天，而不是跟机器人聊天。你再会赚钱，你希望有一天到台东去，然后很自然的有一群年轻人带着你骑脚踏车，带着你跑马拉松，带着你做这个游泳，或者是做各种的活动，溯溪、独木舟，各种生活的体验。你希望到了台湾的时候，你希望能够来到佛光山的宗室里面去，然后跟师父们学怎么样让心沉淀的方法，让自己除了物质以外，从精神跟灵性上得到一些影响。而这些都还是台湾拥有的实力。那么这个时候，文化民主啊，这个文明呢，却变成台湾拥有的另外一种优势。在几十年前，我其实很大的野心是，当大陆要开始开放的时候，我一再的强调说，请不要随便开放。开放的时候，请你带对的人进来。因为你如果带的是错的人的时候，它就是个灾难。也就是你如果知道说我们到底怎么定位我们要开放两岸的观光，那个时代我认为是最后一次机会，让大陆的人看到台湾的应该是一个文化文明跟民主的社会。所以我认为台湾人，假设大家不管你今天主张统一独立，有各种的立场，应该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我要让你每一个来自于大陆的人能够来到台湾以后，会问自己说，为什么人家可以这么文明，或者为什么这个社会可以那么样的民主，为什么自由依然可以变成是一个可以想象的空间。那么如果台湾想象这一点的时候，你就知道我们隔壁这个庞然大物，早晚有一天它觉醒起来的时候，它是一个文明理性的发展。而这个时候，正是我认为台湾不管是宗教，不管是文化跟文明，可以对对方产生力量。所以我从来不觉得我在从事的是观光事业，我觉得我在从事的是一个跟世界做朋友的，是在改变别人跟我们之间关系的一个事业，何况是语言通文化通的中国大陆。如果在那个时代我们用这样的政策，大陆的很多的作家来台湾都说台湾最美丽的风景是人啊，但是结果我们现在一大堆的诈骗集团把我们这个名字整个毁掉了。哎，就是大家如果说是最后觉得用对立的角度去看对方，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反而人家看不起，多么的遗憾。在那个关键时刻，我们邀请进了一大堆只是快速旅游走马看花的客人，而这些客人到最后不会对台湾留下深刻的印象，除非你有真实的感动。那么我为了要让各位更有画面一点，我想借这个机会把我在台东做的一些事情让各位稍微看一下。那么我讲到一条池上的路，这个过程不是我在做的，这是一群伙伴。那个时候我还是观光局的光点计划的总召集人，所以那个时候我在七年多前的时候，我这个已经进入第八年了，我就发现说，哇，88风灾把整个台东摧毁得一塌糊涂，观光客不来了，但是我却看得到的是花东那么美丽的地方。因为各位知道，早期我反对施花膏啦，各方面都是觉得说把那个地方保护起来，原因就是说那个地方将来让在地的人有更好的生存机会，有更骄傲的呈现，才是我看得到的未来。大家看到这个图面，一定有些人不会太陌生。这就是在七年前的时候，台湾好基金会跟观光局，我当时说服观光局
一年拨出一笔钱跟台湾好基金会相对基金，然后做了很多件事情中间的一件事情。我们收割了一小块地，然后做了一个舞台，一个钢琴，然后各位看看那个海岸山脉跟右边的中分山的山脉，大家看，就是陈冠宇一个人在弹钢琴。可是大家没有看到旁边的龙水路做了600个位置，那么那就是第一次的我们把池上用一个新的方法呈现给大家。这中间最大的工程其实是台湾好基金会的柯文昌董事长跟徐璐小姐。那么在做这个的时候，第二年、第三年，大家就知道说是从幽人神谷啊，一直到云门啊，云门的舞者，在你看看在那个中央山脉的旁边那个云，随时在变化的那种美景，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说，每一年的秋天的秋收的时候，池上的人突然发觉说自己的土地这么样的美丽。大家不知道的是，就在那一年第一年做完的时候，三个月以后的冬天，就是冬藏，它叫秋收冬藏，柯文昌董事长特别请我回去池上给大家做一个演讲。我就讲的是，你的子女可能现在在台北读书，可能在外面就业，可能不想回家，但是看看你的家乡有多么的美丽，请你不要破坏它，为你的孩子留下一条回家的路。可是这条路危不危险？七年前因为这样的关系，让大家越来越看到说，原来这样可以吸引。现在每一次他们办活动，连续三天都是2000个人的人，而且一下子票子钱，香港来的、日本来、各地来的人都专程为这个行动来的，很多艺术家、文人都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啊，包括阿妹她自己也回来啊。那么，各位可不可以想象，如果没有这些，池上变成这样，你能不能接受？啊？但是各位如果仔细的看这个，不是在我们台湾西部的从南到北的每一个角落都是产生的现象吗？也就是说，如果我现在回过头来再让池上的乡亲看看这个时候，他们会讲一句话：好嘎仔，是不是这样子？也就是说，原来不做什么反而变成我真实的价值。而进一步的，后来观光局延续的支持三年以后，台湾好就逐力的在做。那么现在今年开始，他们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今年要让当地的人接下来。于是乎，你可以看看这些啊，这是台湾目前在西部很容易看到的这样的状况。那么再看看这样，是不是后嘎仔？也就是说，这边你看看有没有柱子，有没有电线杆，然后有没有房子。于是池上人合起来签了一个文化观光景点的合约，就是我们再也不要在这样的一块土地上造任何的建筑，让它保持永远的美好，因为它是生生不息的。起先金城武也去了，结果大家每一次都去看那个树倒了还想尽办法要把它扶起来啊，在那边骑脚踏车啊。于是但是现在它又有不一样的风景了。你看啊，云门的舞者他们是非常谦卑的，在要表演以前，他们先把那个舞台割稻子，由他们自己来收割，去体验收割的滋味。那么同样的情形，大家可以看到的，哎呦，再回来，蒋勋啊，在那边生活，在过去这两年里面，他几乎大半的时间都在那边。于是有了文人进去以后，池上人跟台湾好基金会就在那边做了一个艺术的文化人的一个艺术之家一样的。然后呢，你看蒋勋，当你把这种人带进去的时候，他就会感动到写诗，感动到画画，然后他会带着一大堆他的艺术家的朋友去到台东。所以池上已经变成他常常在群组上会po给我们看，他听到水声，那个水在灌溉的那个声音像音乐一样，一早5点多他就开始去那边散步了啊。那么这个你想想看，这个时候池上已经不再是只是一个表演的地方。那么回过头来大家再看另外几个画面啊，兰屿大家看到，大家最严重的一件事情就是核废料，大家看到的这种反对的声音。可是这一瞬间到去年为止已经30年了，
政府原来跟他签的合约就是30年以后我会把它搬走，可是政府搬不走，因为没有地方可以搬，于是继续抗争。可是这30年来产生了什么样的变化？以前他们是这样住的，这是早期的他们的先民这样的住法。为什么？台风他是用地下屋冬暖夏凉，然后他们有现在改成这个样子，就是用油毛毡的，但是呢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它下面这样子，所以它台风也吹不到它。那么同时呢，它因为有了这个地下的这个保护呢，让它是冬暖夏凉的。那么这些就是兰屿过去大部分的风景。可是现在呢，现在啊，那个发呆亭是跟着地下屋连在一起的，也就是它白天是上来工作，然后在那边喝小米酒，跟人家聊天，捕鱼网都是在那个地方，是他社交的地方。那可是到了晚上的时候他就是睡觉，所以他几乎是不要用电的。可是现在大家看到后面是什么？现代的建筑，而这些建筑都是水泥的，然后都是什么？因为在过去30年台电为了要让他们支持，让他们放核废料，所以兰屿人用电是免钱。那没有钱不要钱的结果呢，兰屿人的用电是台湾人的1.8倍。那么请你告诉我，当一个民族族群被用这样方式的对待是好还是坏？其实你摧毁了他的未来。那么我现在在看，让大家看看这种房子，当然它一定是要用靠冷气。那么在下面我要让大家看另外一个建筑，这是一个建筑师在台东的做的一个尝试。这个上面是不是有点像发呆亭，只是大了一点啊？那么你再看它的下面啊，它穿透的，它可以看得到所有的风景，但是你看到下面，这是它的地下屋。所以当你看到上面有这样的房子，下面有这样的地下屋，它会看得到外面的风景以外，它基本上它有1/3的空间是1/4的地方是在土地的下面的时候，上面又是那个完全通风的环境的时候，它隔热，它不需要冷气。然后如果大家想想看，这个是各位就在我们台中的草悟道的 Hotel One 前面的一个现在临时搭建的建筑，我记得大概就是在去年吧。那个时候珊珊冯先生请我在福伦社演讲，正好有一个陈怡仁先生，他说他在做太阳能，就是趋势科技陈怡珍的弟弟，台中人。那么我就跟他讲说，哎，你可不可以帮我研究一下，可不可以用太阳能啊放在屋顶上，让它可以自给自足，然后旁边再试着做一个小型的风车。因为什么？在兰屿夏天太阳很大，冬天的时候风很大，那么这样是不是兰屿人就可以自给自足了呢？于是他就立刻的就做了一个尝试，这就是尝试的结果。那么大家也看到我去那边跟他们鼓励。那么最右边的其实就是陈怡珍的哥哥啊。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再回过来想，这是我在比西里岸做的一个案子，我的一个天使，他利用类似刚刚那个经验，把原住民的文化放进去了。大家有没有看到上面是这个茅草的，下面是它不是地下屋，但是基本上你可以看它有一些自己的文化元素。那么这个时候当上面再加上是太阳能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这就是一个未来台东兰屿最适合的房子？我的一个天使在7年前跟着我一起去的是布老部落的维朗，他在布老部落，这就是他的房子，他泰雅族的他的部落里面，他把它变成这样的，是不是非常的绿化，非常自然，而且跟土地是完全结合在一起。所以这个是我认为人类不管将来再有钱，无法改变的就是气候的暖化问题，那么污染的问题。那么当我们学会了用新的方法，或者跟老人家学习用旧的方法创造新的文化的以后，它就变成不一样。你看它这里面，这是泰雅族的织布，那么这里面它有烤肉的，这些年轻人都是花东的年轻人。我去年送了10几个到夏威夷的杨百翰大学跟波利尼西亚文中华中心去学习，今年我还有第二批要送出去。
那除了这个以外，我还有那个杨百翰大学赞助我每一年去8到9个月的长期的，就是英文必须好的，进到他们学校去自由选课的这种学习，我现在已经送到第5个出去了。所以告诉你的就是，其实我就利用这个机会，让他为部落不同的部落带了这些有视野的年轻人，等到当他再回来的时候，他就会变成那个改变的力量，他也变成那个懂得怎么样追寻。你可以看到，这是不老部落他的美食，非常自然啊。这个就是我在用短短的给各位用画面来看一下啊。那么公益平台其实就是那个各位看到有4个人顶着一个平台啊，我们的角色其实是在下面的，我们如何找到他们的天赋，把他们推上来，那么这样子啊，就是他们真正的，我认为我们最重要的角色。我们不是要取代他们，而是发掘他们，而且历练他们，让他们走向世界。那么我在军医的这个学校当然也是往这个方向，我希望从语言让他们会讲英文。我说我不一定要你会考英文，但是你要英文在高中毕业以前可以非常流利的跟人家谈。前两天我在花莲体中的一群学生已经连续几年了，所有的毕业班我们事先在一年离开以前，因为我知道体中有97%的学生最后都不会变成运动员，只有30%运动员。他告诉你，这是97%的人，中间70%是原住民哦，他是从国中到高中一直在运动，最后却没有办法达到他的目标，然后最后去开卡车啦，做快递啦，做这些工作。那可是这些人明明花东最需要被带动的就是去铁人三项啦、溯溪啦、独木舟啦、冲浪啦，这些都是花东最棒的一些事情。于是我就请一大堆的专业人员进去教他们。而最近呢，这几年来我看已经绽放出一些花朵出来，也就是我告诉他们，当你要变成运动健将，对不起，只有第一名有选择。但是当你要变成是一个运动健护的传教士的时候，台湾每一个人都需要，每一个人想要健身养生，要跟自然接触的，你就是那个重要的媒体。前几天我在找一个音乐老师，他问我说，总裁你到底希望我什么？我说我告诉你，我不要你帮我培养音乐家，因为音乐家只有少数人会成为音乐家，我要你培养的是能够散布音乐，因为音乐让他的生活充实而美满的那个布道家。说哇，他这个是太喜欢的工作了，因为什么？他可以让大家能够喜欢上音乐。那你就要照不同的年龄设计不同的课程，甚至于不同的舞台剧、歌舞剧，让音乐是舞蹈、是戏剧、是灯光、是服装、是制作布景、是宣传。于是你其实利用这一件事情，让每个孩子都在探索他的天赋。也就是同样一个工作，可是没有一个人是唯一的主角，他都在尝试。做服装的也很重要，做布景的也很重要，做道具的也非常棒，然后做宣传的也很可以，配搭配音乐的，中间表演的，所以每一个过程，你发现当它变成这样的时候，那是一个多快乐的学习环境。那这也是目前我在做到的，就是要想要使它变成从技术到学术到艺术融而为一的，把学术有目的的学习，然后有动手的能力，然后最重要的一点是有美学的概念。不管你今天做厨师，到你做更高级的任何一个从业人员，都需要的能力。所以这些都是我认为在过去这段时间，我希望让大家努力要做的。尤其我讲到现在线上教学已经大到有些学生可以不必去到大学，可以读完大学的课程。美国现在已经可以用那个学科，在你在线上学习，电脑可以追踪，然后你可以选出一些课程以后，你得到一个分数，然后可以去到大学去换那个学分，所以你可以2年里面读完一个大学，因为你有很多已经学过了。所以这个时候就告诉你说，将来的教学变成完全是一个另类的教学。所以如何让孩子养成习惯可以上网，不是去社群网站、色情网站、电动玩具，而是能够善用它变成是学习知识的工具的时候，
那么那个时候你就会变成是一个真正的善用科技的人。那么这个中间有几件事情非常重要，做事、做人还有生活，这是我在高中我希望学习的，希望我们学校学习的，就是不要只是会做事，做事如果你做人不成功，你没有思辨的能力，没有品格不够好的话，那是不行的。所以这个时候做人可能比做事更重要，因为你做人做不好的话，你做事做得更大，可能对这个社会危害更多。那么这个时候第三个叫做生活的能力，生活的能力就是不管你做什么事情，你下完班你懂不懂怎么生活，我们很多人是不懂的，下了班以后只会卡拉 OK， 下完班只会打麻将，下完班只会上网，挂在网上走不开，谩骂啦，脸书啦，但是这个时候也是你的日子。可是你如果下完班以后，如果你在高中、初中、小学的时候有音乐、舞蹈、戏剧、美术、文学都在浸泡在你的生活当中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你下完班以后你是最盼望的一个时代，因为那是属于你的，不管你是总统，你是院长，你是校长，你是一个普通的一般的市井小民，你都有同样的资格去享受生活的能力。所以工作、生活跟做人非常重要，而这做人中间也包括了思辨跟品格的能力，这些却是台湾最糟的。我常常说台湾的社会其实有三种老师，我们都以为只有学校的老师是老师，其实孩子生出来第一个老师是父母。父母你们一天到晚吵架，你期待孩子不会吵架吗？父母一天到晚在互相对立，你怎么会让他会有一个祥和的环境？可是如果老师的教孩子说，我那一天有一次我们那个纯属老师在教幼儿园哦，他说请你们做老师的记得，你不要变成那个两个孩子在吵架，你不要变成那个第三个小孩，就是你也在跟他们发脾气，是不是第三个小孩？还有请你不要当裁判，当你每一次当裁判，做父母的常常都喜欢做裁判，哥哥你有没有什么怎么弟弟怎么样，你在做裁判，你有的时候就要做那个听众，然后再问他们说啊、哦，然后你要怎么处理呢？当孩子懂得有处理的能力的时候，怎么和解的能力的时候，曾经怎么改变的能力的时候，你觉得这个教育是不是成功的？而这种教育做不做得到？做得到。我就讲一个很现实的例子，我们朋友讲说夫妻两个在吵架，结果突然间他们两个孩子背对背对着，一个对爸爸一个对着妈妈说，爸爸妈妈我们都很爱你们，但是你们这样子吵架，你要让我们怎么面对？你要我们怎么来选择？结果父母马上惭愧。小朋友可不可以改变父母？可以。如果我们在这样教他的时候说，孩子们不要被这样的影响，或者说父母的不要用坏的榜样去影响孩子，父母是不是孩子第一个老师？学校是老师，那学校的老师用什么态度来管孩子？如果我们所有的老师只懂得读书考试读书考试，然后就分发出来去做老师的时候，你想他有人生阅历的经验吗？那如果他没有的时候，他怎么去面对突然在偏乡里面的又是性侵又是霸凌又是各式各样的状况？因为他从来没有碰过这种事情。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觉说，我们却越把最没有经验的老师往偏乡送的时候，其实这是一个不公平的现象。菜鸟老师最需要的就是跟有经验的老师一起工作一段时间，他只有练就了功夫以后再出去，他才能够做好。可是我们偏偏把越菜鸟的老师送出去，现在的规定要在那边一待待6年，你想他捏着鼻子在那边痛苦的生活，孩子会高兴吗？第三个，台湾更糟的，我们必须了解的，就是社会是我们第三个老师。我们的大人没有给孩子好的榜样，我们做错事不愿意认错，我们做任何的事情硬凹不改变，立法院谩骂，各种各样的事情，这不就是我们社会看得到的现象吗？那当我们都是这样的，做最大的人呢，都可以说是贪污也可以不承认，
啊，我没有讲任何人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怎么来特赦你？最起码在韩国，你还看到他愿意诚恳的道歉，承认自己的错误。那么我觉得我们大人必须知道说，这就是一个，当我们有这么重要的人，他如果都不能接受，我们还支持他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大人要反省。也就是这是一个真正最大的一个老师，也就是我们大人要有勇气承认自己的不足跟错误。我觉得当好的老师，最好的老师已经不再是什么都比学生棒的老师，最棒的老师是要随时看到说，对不起啊，老师这件事情不太懂，你们找到了有没有更好的答案，大家一起上网来找，我们一起来思辨。你知道最近我看到有一本书是奥地利的，有一篇文章，有个年轻人他去到那边读书，他说他在中学的时候，结果老师问一个问题啊，他们都要申论题，结果他就把课本里面讲的那一段原封不断的写上去，老师吓一跳说，你是怎么读的，难道你没有消化吗，你就照抄吗？这种学生在台湾是第一名哎，可是在国外那老师说，你没有自己的思考吗，你没有任何消化跟感觉跟想法吗？哎，各位想想，这是不是重要的关键？如果我们老师不去改变，家长不去改变，还期待孩子用考试跟这个十倍能够变成有未来，他绝对没有创意。小的小孩子一天到晚在玩电脑，你想想看，他的一个脑的局部是一直在长大的，他快速在反应的，可是他的那个爱，那个温柔的理性的那一边是没有人开发他的，他因为他每天都在那边做，那爸爸妈妈也在那边打，他也忙着在那边打。这不是很多家庭现在的现象吗？那如果你现在知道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的时候，我们能不能用一个不同的方法去改变它？我们能不能用一个不同的方法去面对这样的状况？所以我说，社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老师。我必须讲，我们的年轻人，我们台湾没有给他一个非常好的环境，我们大人没有做非常好的榜样，我们甚至于有许多的事情做的是负面的教育。而这个时候越是这样子，我们越是要从教育开始改变，越是这样子，我们更要谦卑的要能够承认自己。我常常觉得作为一个老师的，如果他今天犯错的时候，要找到机会向孩子承认说，这件事老师错了，我向你们道歉。你想想看，以后孩子敢不敢承认自己错误。因为我上一次就发现，我们有一次，我学校很基本的现象啊，有个同学做了一个错事情，结果老师说，是谁做了，没有人承认，好，没有承认人集体处罚。你觉得这样是对的教育方法吗？老师如果说，因为他不敢承认嘛，因为承认了以后他要被处罚嘛，那么如果我们让他知道说，错误是必然发生的，包括老师这个年纪都会犯错，可是只要你有勇气去面对自己的错误，你才有改变的机会。如果他是这样子的情形，我可以接受同学的质疑，如果我做不对的，我向你们道歉。而这个时候让孩子更有勇气去承认自己的错误，甚至于因为跟大家讨论中间可以找到更好的答案。所以将来的教育势必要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未来，否则的话真的是非常的令人忧虑。我想教育的问题太多，而可以改变的事情又非常有限，但是我们必须要开始。那么我下面要想要讲几件事，讲几个例子。他提醒了在我的生命当中，我刚刚讲了，我做这个指挥的时候，学校的乐队的队长的时候，那种无可救药的热忱，我发觉了我自己的优势。可是最近突然我在另外一个角度发现说，我的做人跟品格到底是谁影响了我。我突然前几天呢，无意间的朋友传给我大陆现在正在讲民国风，就是讲民国时期的一些典范人物的故事，中间突然讲到了几段呢，我非常熟悉的故事，但是却50多年来我没有再重新回顾的故事。就是那个时候我一直在看传记文学，那传记文学里面有是一个非常
多的这一类的讨论平台，都在回顾当时抗战时期面对的问题的社会的问题或者遭遇的各种状况。有的当然是跟战争有关，有国共内战有关的，有跟抗日有关的，有的是不为人知的故事，这中间也有许多是跟人的风格有关的。那个时候最近我收到了一个朋友传来的叫做西南联大的八年。西南联大是什么？就是当时的北京大学、南开大学跟清华大学三个学校逃难，从北京往北往南迁徙，一路上轰炸，老师们带着学生逃难，一步一步最后逃到昆明来。这中间呢，学生一路在逃的时候，这个他们在这个时间里面居然能够培训出了两个最后来的诺贝尔奖金的得主，啊，那么更培训出了很多重要的知识分子。那里面的教授，我举几个人的故事给大家听。我看到以后才发现说，我在十几岁的时候就已经受这些人影响，这些人让我看到了一种典范，看到我一个学习可以支持的力量。闻一多大家知道吧？闻一多是后来是在大陆啊，但是闻一多他那个时候啊，在做教授的时候穷得一塌糊涂，于是他就到外面去刻印章，因为他会刻印，文人很多都会刻印。结果你知道他的孩子啊，有一天讲说：“你这个是发国难财。”啊，但是其实印章大家都有这个需要，但是他爸爸去那边偷偷的，就是也不敢讲自己是教授，但在外面帮人家刻印章。爸爸那时候很感慨，讲了一句话：“你这句话我会记得一辈子。”啊，吴大猷大家知道吧？中央研究院的院长。他那个时候在穷的这个当教授，但是穷到什么程度呢？买不起肉，他要穿那个破的跟那一般乞丐一样的衣服去跟人家去那个肉剃完的那个骨头啊去跟人家要来，太太生病去熬汤，用骨头熬汤。梅校长啊，梅贻琦，他你知道那个时候他在当校长哦，梅校长是清华大学的校长，当时有三个校长一起南逃的。结果梅校长太太是白天在做那个米糕出去卖，然后赚了钱回来来养家。结果有一次下大雨啊，那个米糕淋湿掉了，没有办法卖了。回来到家里面，梅校长拿个碗，赶快把那个在篮子里面已经黏哒哒的，在篮子里面这样子把它挖出来，然后吃。梁思成，大家应该知道吧？林徽因啊，徐志摩，大家应该知道。建筑师，虽然他后来没有出来在大陆，可是梁思成当时，他被要求做设计，他是最出名的建筑师了。就起先是要建一个楼房，后来钱不够，老师说我改一层楼的，于是他又改图。你想要几层楼又改一楼的，那个是很辛苦的工作，重做一遍，做完了。就回去以后又发现校长又发现又没有钱，就是梁先生啊，我只能有一间房间可以用瓦的，另外一间呢图书馆可以用铁皮屋，那其他的要用茅草。嚯，那个梁思成那个火大了，拿了所有的设计图到校长那边丢下去说：“改改改，你到底还要改到什么时候？如果你要造茅草房，你根本就不需要教我，你叫农工来做就可以了。”结果你知道那个校长乖乖的把这些话剪出来，然后他跟他讲说是蒋孟麟啊，蒋校长，北大的校长，好，梁先生，请你委屈了，现在实在没办法，但是我答应你，当我们有一天回到北京的时候，我一定让你完成你的理想。然后梁思成乖乖的拿了回去，改成茅草屋。那个时候啊，教授是这样的生活。朱自清啊，大家知道吧，背影的作者朱自清，他说那个时候啊，在街上啊有乞丐，因为满街都是乞丐，很多人是没有办法生活逃难的嘛，在乞丐，结果乞丐追着他跑啊，结果他讲了一句话，乞丐就没有再追他了，他不要追我，我是教授。
教授还可以有能让乞丐知道说啊、哦，那你比我还要穷。哎，各位可不可以想象看，在那个时代，知识分子是在这样的环境中间，在教学，在为国造就人才。还有一次啊，因为三个大学的各院长啊、校长各有各的那个想法嘛，有一次大家在吵架，为了一个立场，每一个教学的方法不一样，什么在吵架。结果钱穆大家知道吗？钱穆曾经是香港新雅书院，然后后来到台湾来啊，也不小心被赶走的，就是赶出他自己一生没有房子的。钱穆这种大学者，当大家在吵的时候，他只讲了四个字，大家就停下来了。他说：“此乃何时啊？这是什么时阵啊？”大家马上停下来。于是那个蒋一校长就说：“今天的会议以钱先生这句话作为结论，就是不要再吵了。”这就是你看到那个知识分子的风骨。当我现在重新看到的时候啊，我才想到我五十几年前，当我在正在成熟的阶段里面，因为都不是课本上读到，反而在看到这些人的典范的时候，他潜移默化的其实在影响着我，作为一个知识分子，作为一个社会的任何一个工作者，这就是你应该给自己的一种使命。当时的西南联大用了四个字来强调他们那个态度，叫做刚毅坚卓啊，坚韧卓越，刚毅啊。然后他是中间呢、啊、有一次啊，1942年的时候，政府发现说，哇，这里面有好多个大老师在那边啊，我们给你一些特别费用来补助你们，因为大家都穷得这么样情形，给了25个大老师，就是我刚刚讲到这些大概都是啊。结果你知道他们最后一个决定，写了一封信给上面，他说在我们现在的环境里面，所有的教授十儒，就是儒家的儒啊，十个读书人啊，九个人像乞丐一样。他说虽然呢、啊、提饥好寒，又饿又冷，提饥好寒而不自因不均而知怨，我们不会因为不公平而产生怨恨，所以我们不拿这一笔钱。想想看，作为知识分子，这就叫做风骨，这就叫做做人的态度。孔祥熙有一次拨了10万块钱去给学校，结果学校一致做了一个决定，说我们要把这个钱捐给昆明人，因为昆明一大堆穷苦的人。他说感谢他们收留之恩，也就是因为昆明人容许我们收留我们，可以在那个时候能够在那边建校，可以读书，所以感谢他们，他们把这个钱。这就是我说的知识分子，这也就是我看得到的台湾必须要坚持的精神。曾经我们有一个很棒的学者，大家知道这中间那个时候台大的校长傅斯年，台大的许许多多的杰出的教授，其实都是秉着这样的一个精神在影响当时的知识分子，要求知识分子必须要有风骨，必须变成社会的良知。所以我劝各位我想要跟各位伙伴最后分享的就是，台湾或许没有李开复讲的从科技上还有再往前发展的空间，但是个别的我们依然机会十足。你不要被现有的制度去束缚的时候，你依然可以给自己找到一个个别突破的方向，只要你自己确定你的态度、目标跟你的恒心。可是另外一点，我也鼓励所有的朋友，就台湾已经拥有许多，我们拥有了一个非常文明的社会，我们拥有了绝对自由甚至于超越自由的环境，只是我们在滥用那个自由，我们并没有善用我们拥有的民主，我们并没有让政治人物知道我们在监督他，也没有让政治人物知道他该负起的社会教育的责任，所以容许他这样子的跋扈，这么样子的
无理这么样子的自私。所以在这个时候，请不要再期待政治人物会把台湾带向未来，否则你只会在一次又一次的失望中面对。我们能够给我们下一代的最好的保障，就是让他在台湾可以生存，走向世界依然可以被接受。也就是我们必须用小国的思维来看台湾。曾经一度我们变成世界的出口的王国，电脑的王国，我们误以为我们是个大国。那个时候是大国的原因是因为中国的封闭，东南亚的战争。可是现在中国印度都崛起了以后，我们要回到我们原来的位置。我希望20年前我们能够这样做就更好。也就是其实我们是个瑞士，我们是个荷兰，我们是个丹麦、挪威、瑞典和芬兰。也就是你重新在定位说，我们本来就是一个小国的时候，就免想贪心。我们只要让我们走向一个文明的社会，让每一个人被照顾得到的社会，那我们仍然可以变成亚洲的典范，甚至于是改变世界的力量。所以亲爱的朋友，台湾没有想象的那么样美好，但是也没有想象的那么糟糕。只要还有你我愿意为这个社会来努力，我想台湾依然可以不一样。谢谢大家，谢谢。好，我们谢谢严长寿先生。因为离9点还有一点时间，不知道严长寿老师，我们可不可以用剩余10分钟的时间，是不是开放 QA 呢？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短短的时间，有现场有听众朋友有什么问题？我想机会很难得哦，有没有问题想要询问一下我们严长寿老师呢？哦，有，那边有一位哦。严老师啊，跟今天大家伙伴们哈，非常开心来到这边哈。严老师，我一直以来哈，就是觉得说，我觉得现在整个世界过得都太压力了，我觉得已经快要爆炸了，你知道吗？因为我最近在网络上看到一个德国的老太太，她所要教导世界的人的走向跟我们是完全不一样的，她要我们放下那些竞争。因为我觉得这些竞争已经搞得很多人哦，他活得很不快乐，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的教育是不是应该走向是应该要教大家放下很多，其实就像佛法一样，他要我们放下很多虚妄哦假象，我们是不是该重新思考什么是真正的教育，这样，而不是说哦一直在教我们竞争，继续竞争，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在这个社会上立足？我们要怎么样？我觉得很累，真的很累。尤其以我来说吧，我现在到中年之后哈，我觉得竞争已经不是我想要的生活方式了。我倒是希望说，我觉得德国老太太那个理念，大家可以在网络上查一下。我觉得她那个理念非常的棒，对，就跟大家分享这样的一个方向。谢谢。就从德国讲起好了。各位知不知道，德国对他的公民啊，甚至对外面来的人，是大学不要学费的。各位知不知道，德国的大学只有1/3的人去上？哎，不要学费。居然只有1/3的人去上，当然要经过考核啊。可是为什么？因为他从14岁以后就开始把他的孩子，让他告诉你说，你其实有3个选择，你不一定。当时他们叫2个，一个叫做技术，一个是学术。但是我觉得再加上艺术，因为为什么？未来我刚刚讲了，你要做厨匠，要做厨师到厨艺达人，你要做江正成，还是要做一般的阿基斯哦？这个中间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对不起啊，阿基斯很棒啊，他是我的。那他告诉你的，我一讲你就可以想象那个画面了啊。因为这个一个是技术的，一个到后来是一个江正成，连他的厨房到不是盘子里面的设计美学，到整个的品味，到整个生活都在改变。那么我要告诉你的就是说，德国为什么那么早就有年轻人很清楚知道说我不要读书，就是不是说不读书，而是不要只为求学研究来读书。而这个社会是不要钱的哦，他的家长为什么是这样？就是不要有太大的压力，
找到你自己的自信以后，你做完一个专业的技术人员，你的薪水、你的条件、你被尊重的态度，绝对不比一个教授更差。而教授十炉九盖他们都在做了，也就是教授也不会是因为钱而决定他是不是被人尊重，而是他的品格、他的自学的理念，而且是持续不断学习的态度。所以下次有压力的时候就到花东来。还有，请你不要三天两夜就走掉了，一待就待一个礼拜啊，然后去做傻人，那这样子的话你的压力都会没有了。谢谢。好，谢谢长春老师哦。那最后一个问题，因为这个特别跑到这么近来报名哦，就是歪门歪门，所以我觉得他很积极，让他问一个问题好不好？不好意思哦，因为我现在就是其实刚好就是从事教育。对，刚刚那个这位就是严长寿先生有讲说，就是不要给孩子压力，就是说不可以被原谅，就是你犯错要承认。可是问题是，我觉得很难的是，就比如说我管理一个班级，有人就是故意打坏电视机，或者是在墙壁上戳洞那种，就是类似恶作剧的事情，要怎么样就是让他们自愿承认，或者是停止他们就是这样子喜欢玩弄的事情。我觉得老师要学的很多经验里面哦，是在你在学习的阶段里面必须要讲，请坐没关系。很重要的一个态度哦，就是如何去面对这些问题，也就是当他发生这些问题的时候，是只是那个打破的这件事情，还是很早很早很早这个问题都已经延伸了他这样的结果。那么所以如果更深入去探讨的时候啊，我最近看了有一本书叫《帮助每个孩子成功》啊，这个 Paul Tuff 写的，他里面也讲到，就是他甚至于让孩子自己有一个讨论的自我反省的团体，自己定期的了解互相对方的状况。当学生互相之间可以产生一个共同讨论的机制的时候，那么我们甚至于大人不在的时候，你们自己讨论说，我们面对这个事情的时候怎么去解决，或者是为什么我们来帮助这个同学，能够让他可以不有这样的习惯，或者这个地方是我们大家共有的环境，我们怎么共同来维护它。所以有很多事情我刚刚讲过，让孩子可以改变现况是学校最需要教的能力之一，而不是只有功课。那改变的问题就碰到了他跟人自己之间的关系，他无法控制情绪的事情，或者他造成故意要造捣乱的这种态度，而这些都是在你所有的学习过程中必要的。我说的做人的态度，跟人相处的能力。所以我用四件事情啊来强调，英文都用四个 C 啊，叫 collaboration, communication, critical thinking, creativity。也就是 collaboration 就是合作的能力 ，OK。critical thinking 就是思辨的能力啊 ，creativity 就是创意的能力 ，OK。那么跟人合作的能力，跟人一起沟通的能力 ，communication 沟通的能力，这几个都加起来以后，懂得与人沟通，甚至于当同学有不对的行为的时候，你能不能跟他沟通，这也是一种能力。所以父母有不对的行为，能不能与他沟通？弟妹有不对的行为，你能不能改变现况？所以这个时候，当你出这些问题给他们的时候，他们说不定变成你的老师，也许有更好的方法去解决。这个时候，他开始想了，而不是等老师当裁判。啊，当老师当检察官，啊，那这个时候等老师当刑警。那么，所以当你开始懂得说让他自己学会自治跟自我反省问题的时候，说不定这个问题才是最根源的解决的方法。所以刚刚讲的合作的能力、沟通的能力，啊，这个思辨的能力跟创意的能力，我觉得这四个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啊，学校要教学。很遗憾的是，我们可能线上教学你可以学到很多东西，而不必到学校学都可以，可是这四个非得人跟人接触冲突过程中你才会学会。那么所以每一次的冲突对老师来讲是个机会，每一次发生问题是个讨论的机会，是一个大家思辨的机会，是大家共同研究改变的机会。而这个时候他出去外面，他才不会动不动一火大就在脸书上开始骂老板了，啊，一上脸书就开始动不动，因为他没有距离，没有那个环境。
反过来他要用正向的怎么样去改变他、扭转他，这才是我认为未来教育应该拥有的能力。谢谢。谢谢各位。再次的掌声哦，谢谢严长寿老师。那我们也欢迎呢，恭请佛光山中区总住持觉居法师为我们致证哦。结缘品是这一次的演讲的录影的光碟哦。那再一次谢谢严长寿老师，花一个半小时的时间与我们分享这个课程内容，所以呢，非常感谢他。再次的掌声，谢谢严长寿老师。等等，在楼下呢，严长寿先生会签书哦，所以各位都有机会哈、在签书的时候呢，跟老师多讲几句话，照张相，也许都有机会。所以，我们再次的掌声，谢谢严长寿老师，感谢您。